Music. Easy. 진보의无论经典也新歌，贴时代老曲盘，请你对着大人的详细听。不到真无言。你现在所收听的是所有歌都在你家报道人报帮报道真无爱的节目真无爱啊，真无爱的节目大家好，我是很无爱的大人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要邀请到这几位，我相信你只要在听台语歌的你，甚至说在两千年初期你有在看连续剧罗马教授，你一定对他都很印象的，因为听到这四集在台湾真的没人听过这四集，为什么呢？以前他就声名大噪了，流氓阿德这名字，这戏集可以有个匾额，有没有？好记，流氓阿德来，德哥你好，大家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最近，我头先讲最近拢会用，拢会使，系啊，这将军个专精。我叫他迄个困惑，到底是要讲迄个音，还是要讲迄个音？不要紧，你惯习惯多一个音就讲。我最近都要漂白成功的，为罗马漂白成诗人啦、啊，变成诗人，对不对？但是咧，伫咧这边电话那时吼，是这个最新专辑还是写流氓阿德？对对对。好啦，欢迎德哥，你好，谢谢大伦，谢谢各位。我们刚开始在讲说，为什么要讲波多金波矮矮，还是金门腔？假戏假戏啊！你哦，你看我会，比如讲假戏，台湾人不会这么讲假戏假戏，但是金门人会一直讲假戏，就是正式正式。但是不要紧啊，听有啊，习惯性啊。只是讲有一种这个跟他较文言的感觉，有有啊，假戏假戏啊，因为正式，因为金门较近迄个泉州，所以金门。上流行的歌曲是什么回事？是什么？南管哦，南管南音哦。所以我细汉的时阵，伫迄干妈店听了一挂老伙仔有无？是，因咧唱歌的时阵拢唱南管哦。所以你讲话的时阵，迄文言，所以我咧写歌，你啊注意啊看，内底有足侪文言出现。对，迄毋是我讲，我挑工要去卖弄安怎？是因为我从细汉都听安尼。对，所以大汉咧写歌词的时阵，自然而然的就走过去那边。其实这样很好呢，为什么？因为在那较早，那是说老祖先，我们这个所谓的闽南语河洛话，那是官话，真是，不是官话，那是真正在做官的官人才这样说。所以你看歌戏，看布袋戏，伊内底迄角色有无？拢有足侪文言文。对，大哥，我不灵兵兵，为何你不扫魔盔？很得有扫魔盔。PD 应该对，请你去配音的对吧？我嘛记也要记几套啦。我讲，那讲到吼，这个金门腔吼，真正足趣味的。为什么呢？因为伊真正有这些，当看了这历史的脉络吼，历史的卡架，这在当中啊，包括讲，他都能讲正戏正戏，对不吼？呢，现主席就要好好来介绍吼，这一张充满着咱金门腔的。大家专辑哈，来，这个叫做《温一个青春下酒》，《温一个青春下酒》有较文淡薄哦，但是袂啦，这是就有这个歌词的感觉。比如讲，咱讲下酒，汉咧，咱咧讲下酒啦，下酒菜啊，对，下酒菜，但是咱讲是酒粕啊，酒粕，酒粕。酒泡泡也是金门腔，我是听讲酒死啦，酒死是果汁，果汁啊，酒泡嘛就是酒泡啊，配酒的下酒菜。跟我讲呢，这其实拢每一个所在，这腔口拢无同吼。其实，那你真正对台湾话吼，爱有真正正港的这个热爱，你就比如说南腔北调，大家都要非常的就透彻去了解。像我也常会去问我一个妈祖的朋友，妈祖，妈祖因咧讲的这个。我真正都听无，尤其你讲福州话，我真正更加听无。闽北嘛，闽北，我去马祖话，我嘛听无，你讲啥话？你也听不懂，听不懂。但是我觉得金门的这个所谓的喉咙话，我就真正较听有，真正较听有。最近呢，其实金门也有很多的文化活动，譬如讲。有一个叫做土豆音乐节哦，对，在这几年弄来我的节目，然后王家三姐妹啊，对，他们办的也是很不错，办的很好，就是希望咱所有朋友咧，但吼套有这活动，甚至讲咧，包括我们这个阿德哥的专辑呢，但让恁对这金门吼
引起你更加大兴趣，带动咱当地这个观光产业也很棒啦。但是我们先来看哦，这一张专辑可以说是你在去年的时候，然后不是去年，三年前，三年前就开始准备这一张哦。你说准备啊，准备是时时刻刻的备战的啦。对，对你说在去年之前的那一张专辑，2015，对，波浪的卡小，波浪的卡小那一张专辑，一直到现在已经三年了，三年了。时间的过足紧嘞，哇！真正感觉好像是去年嘞。对我也是这样子。对，但已经三年了哦。真是啊。啊，已经三年了。嗯。啊，你这三档的这个时间，你是如何来这个准备自己的专辑？其实我没有很刻意，我不用讲挑工一定爱去准备啥会。嗯嗯。对我来讲，这张专辑比顶一张专辑更加像是一个自传性的物件。嗯。顶一张，因为拄啊登来台北嘛，对，我坦白讲，我有那种跟世界脱节的一关，嗯，因为我在金门，我伫金门生活八冬嘛，照顾阮老母，日日夜夜哈，日日夜夜，就是我根本都无甲外口接触，接触，人工接触，接触，哈哈，所以对我来讲，我拄啊登来时阵，我唔知影要做啥会，公司讲，今写歌，我都唔知影要写啥物会。后来我才决定讲，啊，无我写背档的故事，好，所以背档就是我，为台北回去的这中间到过阮老母过身，啊，我回来台北是中间这背档的心情甲故事，所以顶一张我讲啊，大家拢讲无论爱卡小迄张较沉重，我家己有那一番感觉，用情绪的这个抒发啦，哦，啊，当初啊，我唔知要怎讲咧，迄当初我心情有够歹，然后，感觉家己是一个足孤单的人，迄当阵，其实咧，我感觉虽然讲你的艺名叫做流氓阿德，但是咧，哦，敢有这么友好的流氓，应该嘛有啦吼。哎呦，流氓是看到人足侪人嘛是足足侪兄弟嘛足友好啊，嘿嘛足有情有义，对不？现在是吼上界温柔的流氓啦，然后这是咱转台湾上界温柔的流氓。那个时候，其实我们要讲到说，你对这个母亲的孝心，然后八年你就舍弃掉你过去所累积的一切。但是我们要先讲吼，我今天两口令，哎，这个要你一开始吼是安怎打进来咱这个瓜段的，所以。我们南美一届讲了这件代志，林强可能喜康也去上一届对吧？被华个骂嘛，就是讲，哎，当初呢，其实我是一个助理，制作助理。是，你公司其实我嘛唔知我后来安怎，但是就是去接到一个 case。迄阵林强因是足红肿的歌词，因为向前行发了，伊被伊拄啊要开始要录第二张《花心大少》迄张，迄张唱片叫啥？爱情研究院。我迄阵啊拄啊伫一个唱片公司做助理，啊去接到一个案子的长江棍的迄个泡面的制作，写歌曲。但是我是助理了，啊林强，我你去录音室了，林强雄雄打电话来讲，伊袂瘾唱。啊，对，我迄阵导演，阮制作人就烦恼，因为这个广告片第二天就要上了，对，你这阵才敲电话来讲你袂瘾唱，然后导演就说啊，无就找人去顶替，啊，台底今仔我唱 rock 的，你知，我是摇 rock 嘛，唱摇滚通的，制作人就叫我啊，无阿德你去试看卖啊，我就走去试，导演很喜欢，然后也上了，结果。就有我那个小时候在听的那个枪棍对对对，然后我拥有炙热的心，对，然后那个谢振武啊，谢祖武啊，谢祖武，谢祖武出来跳舞了，哦，也其实谢祖武跟奶油小生人家就笑脸，但是我看他最近也还是很漂亮啊，对对对对对，他这个保持很好，跟我一样啊，跟你一样，你也没变，因为你老了蛋嘛，我每次也是跟人家这样讲，我真的是老了蛋，你拢无变，你真正无变，我一开始对流氓阿德这四个字呢非常有印象嘛，是透过这个枪棍哈，啊，然后呢，因为我后来在96年时阵就开始参与到很多的音乐季，啊，那个时候是乐团正好要是，所以我觉得大伦其实你也是 rock 底。我其实身上流着对，但 rock 的血，但是咧，我个性就无 rock。rock 是一种反叛的精神，对不对？我这人写太随顺因缘，所以我喜欢 rock 的音乐。但是我觉得本身不是 rock， 个性跟我比较接近。哎，真的吗？比如讲，
像我这样，你看，你听这点你也知啊，嗯，愈来愈温柔，对，无遐只冲动，嗯嗯，所以你在讲说跟我讲说啊，里面的音乐好像有淡薄啊，较早无讲我承认啦。你认为讲这张是真符合着你即马的个性？嗯，应该安尼讲，嗯哼，我在这张唱片找到我家己，嗯，以前我也是在，其实我看袂清我家己。到底是生做安尼款，嗯嗯，所以很多的东西是虽然是表现我当时候的样子，但是其实我很讨厌，看我在台上的样子，嗯嗯，所以很多录影我拢袂，我家己袂去看，嗯，因为我觉得我都不是在这人了解。我也是这样、啊、真的吗所以我才会走电台这条路、哦、因为走电台的话你可以很无拘无束的去、啊、对去讲你自己心里想说的话、哦、所以当然了，我觉得对于阿德老师你越了解你会越喜欢他，其实在你以前我经过这唱片公司的包装、嗯、现在某一个角度来看，现在的年轻人的生音乐是幸福的，因为他们能够更忠于自己、嗯、甚至现在的唱片公司希望你忠于自己，希望你能够表达真实的自己，但在你以前那个时候我反叛，你就是可能要比任何人都反叛，对不对？而且反叛很受到社会大众的反感、哦、是那当时的社会氛围就是这样嘛、嗯、你没办法想过那个叛逆、嗯、但是你给我的印象就已经是叛逆到一个色真贴地，所以我要是没有那么叛逆我早就比伍佰好嘛，对吧对吧、啊？怎么可能有伍佰存在？好了，我们也是师兄弟。对啦，对对对，我是说，哎，可能那个时候我比较做自己，的某部分，嗯嗯、对，派卡对这个社会有什么不满啊？对这个直接批判，直接讲出来，臭干辣椒。对对，但是一般的人看到这款的歌手，其实不介意，嗯，感觉这个歌手实在加派音啊大些。或者是说他认为这样的音乐对他来讲是有压力的、哦、有、哦、压力很大，但是有一种但这个就比较能够说我是吃到那个他需要压力抒发的那一块的群众、哦、对对对，他就很始终的跟着你，对对对、哦、所以不管如何呢，这些东初这类强强棍料、哦、其实听说你以前也有在海国上班过，开玩笑，我是海国很早期的元老，我十八岁就在海国乐器差不多30年哇、哦啊，这样对对对，啊，现在海国已经没了，还在，还在吗？还在，只是啊，那间没有了，但是他们搬到大直美丽华，我在附近，是吗？附近啊，好像是0.3吧，并0.3。他们总部好像叫海国，又搬到另外一个地方去，哦、还存在啦。欸、其实，所以您对于这个玩音乐来讲，对你来讲，从事音乐工作，你嘛做过这个录音室，嘛待过这个乐器行，然后呢，也当主唱，哇，其实你可以说是这个。履历很早也很资深，但是为什么这一路以来对你来说你曾经也在这个歌单的路里你觉得有留下很多不适应，嗯，就包括说你曾经也因为这样子好像有一些忧郁症的状况，是真的、哦、我第一张唱片出了我就很严重很严重，真的哦，差不多30公斤吧，哦，我当时出唱片3个月我就走去跟我们公司说，欸，老闆啊，嗯，那解药好不好，嗯，因为什么我实在无法度适应这款环境，你也看呀，你每一天你也去讲一挂公司家里的话，你知迄当时那些环境对吧？啊，你可能爱上一挂你无爱上的节目，嗯。你那个时候，其实我好像你这个节目不会了。其实我还蛮少看到你上综艺节目、哦，甚至是没有。哦，因为我跟我们老板讲什么，我一直那个好，嗯，王哈陶哥，你不要叫、嗯、你不要让我上综艺节目，因为为什么啊？这个时代你不会上综艺节目，你是要怎样红？王哈，那另外一回事，另外一回事就是讲，嗯，以我的个性蛮不兴，嗯，我那里现场。起莫卖啦，起莫起莫个了，朱启林没落去，这有影，后果不堪设想。对对对，先生讲，你这样讲嘛是丢啊，不你卖上了，所以你就很少，几乎完全看不到我上综艺节目。我只有上过一个是冰冰姐，白冰冰，白冰冰。对，因为那个节目以有一个较趣味的所在是模仿，模仿，模仿唱歌而已啊。所以我当初那个啊，因为冰冰姐对我们公司也很好，我就去上，结果我丢第一秒嘛。哦，了解。因为我也是唱，我那时候模仿的是罗大佑，嗯，但是因为我在找
很年轻的时候我去唱过，一般的人可能不知道过流行四十五，四十五转，就是黄大军对制作的那个，就是大概歌手都在模仿嘛，我来对模仿罗大佑啊，我的角色就是模仿罗大佑，对，所以有一个理由可以让你去那边发挥，我干嘛那个 OK， 是一个专业的，他就是一个唱歌，对，其实我觉得这个很有趣，那当然啦，也是当初的时候少年的个性跟现在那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是一定的，但是现在如果说有节目要邀请你去上这个像是综艺节目，那你现在的个性，综艺节目，对啊，你现在的个性跟以前比起来，你觉得这中间你会有什么样的落差？我现在会有大落差，是说我怕我会去拖累他们，以我的个性，我根本就玩不起的。就是你会觉得这个就是丧尸嘛，就是个僵尸，直挺挺卡的压力，你对这个节目没有加分。如果我可以投入 ，OK 啊，但是以我的个性构型，我就是没法到，所以我会去拖累对方的节目，那干脆算了。但其实我觉得德哥他其实你可以从他这一个好像感觉个性是很反叛，实际上是因为。一心瓜来宾，因为弄就弄诶，一直得他那一块就是贴心的在帮别人设想，我觉得一直都没有跳到这一块，这也是为什么呢？你有消息真久长的一段时间，就是为着领导妈妈，还有我兄弟姐妹、对，因为他们是一种上班族嘛，所以他们可能就该一种。自己的家庭是出国人呢，头一张专辑了呢，哇，就开始30公斤，虽然讲红啊，但是个性上呢，有很大的一个像忧郁症这样子的这个状况突然发现哦，所以呢，在这一次的新歌里面有一首歌曲哦，其实蛮有你那个时候的写照，叫做曾经我也想过一了百了，对，我写这条歌的时候呢，其实还蛮痛苦的，阿拉贡，就是你要去挖很多。你曾经已经想要忘掉的，然后因为要下这条歌，所以你可以熬出来，其实这中啊，这中间我内底我有足多，要放弃的时阵，当然他还是因为有别的原因，就是很痛苦，很难写，但是我最后还是把它写好了，我觉得写好了对我来讲，有一种松了一口气，终于总算，去。解决掉一件事情，人家讲说心里藏着太多的秘密是痛苦的，但是这就刚才是对自己的一个告解，对自己的一个疗愈，一个宣泄。你讲出来了，等到那个压力，或者讲那个过去的这个伤痛，就从突然之间就走出来了。那来听这首歌曲嘛，希望所有朋友咧，那是讲你有任何痛苦的代志吼。有的时候不要怕他，你把他勇敢的讲出来，讲给你最信任的人，心济公对你想要讲的那个对象，可能是菩萨，可能是这个耶稣等等，但是呢，我们把它讲出来可能会更好。或者是你直接来听我们德哥唱歌，这首歌叫做《曾经我也想过一了百了》，这个台语要怎么说？因为台语没有一了百了这四字，一了百了，那个太勉强，所以这个就用华语的歌名。因为我较早的时阵，我虽然拢听过大人讲因为足痛苦的嘛，伊就讲敢归去死死的较快活。对，所以我就写曾经我嘛不想过死死的较快活。曾经我嘛想过死死的较快活。来，咱听一首好听的歌曲。一个人坐在无头的夜班车，蒙蒙渺渺的光影，头目的子的歌声，期待世界末日近下近来吧。曾经我也想过死死的脚快活，是因为一个人独唱的生日快乐歌。念着门口的人生，不捌成真的愿望，打开的无要予家己惊喜的礼物啊！电话那头叮当的喘气声，无话通讲又搁不敢挂，行伫城市街头的十字路口，
全力不知影要往哪里逃跑，明仔日绝对爱赢过今日，流着目屎着着心内微弱的凉风，站起来啊，站起来啊，但是啊，曾经我也想过，死死的脚几弯，是因为我的心已经破了一大裂，一点的快乐拢无啊。连痛苦拢无感觉，只剩倔强放了以后，无咱的软弱。是因为一个人徛在雨天的雨伞下，六点山顶的雨声打在心头的窗边，看着家己的心慢慢的慢慢腐烂。曾经我也想过死死的脚快活，是因为拄着少年是青白色的我，感觉见笑的无声，无通辩解的输家，现在的我一定予你非常的失望吧。不愿变成一艘板的存在，放弃家己用心托世界，只要会得到一点点的温暖，就算失去对无你也甘愿。但是身边人愈多，心愈孤单，愈是认真对待，心就伤愈重。算了吧，反正最后一定是失望啊。曾经我也想过死死的脚快活，是因为我的世界无人通知影，一个卑微的梦，一丝丝的爱啊，一丝丝两个人相恋辛苦的相恋。找袂到出口的光线，心无可乱的妄念，是不自消的悲哀，过去化作尘埃，四处飞散吧。曾经我也想过死死的脚快活，是因为我也袂遐尼幸运的拄着你。我对这个世界有淡薄的喜爱，像你这款的人，在这世界上存在，让我对这个世界有淡薄的期待。
今日伫咱这部现场呢，是全台湾上界温柔的罗马阿德，德哥你好，大伦好。其实德哥这个。我是第一次访问到你，我也希望以后这个每一张专辑都能够有机会啊，真的，我希望未来还有很多张专辑。对啊，因为其实现在已经慢慢走向一个数位发行了，对不对？也是，对，也 不是一定说非得就是一定非得要有实品哦。那当然，我们设计好了什么，如果全部都是用在这个数位的话，马西，一旦我相信以德哥的创作能量来讲，绝对是大于这个。当然啦，为什么一刚开始被叫这些罗马的行为，你的头一张专辑的？叫做罗马第二张啊，头一张算几个？头一张就是强强棍啊，哦对，强强棍、哦，所以强强棍那个时候是出华语专辑，北京话啊，啊，你时阵华语，我是离开我离开第一间公司嘛，啊去做一张，因为当初金门人一个导演，他希望我会当个倒三工做制作一张迄个配乐，电影配乐，所以我走去追钱遐个。任将达，任将达老师，我走去遐甲伊讲嘛，我讲我来遮做，我恁发，是，啊，你遐发发的时阵真顺势，你可以随经唱片做歌手。其实我没有想到那个时候也是一个对我人生当中的是也是一个转机，就是直接走去随经唱片来。啊，你原本就有自己个团吗？有，但是迄当阵啊，我唔是创作团，我拢是 copy， 啊 copy 团。迄当阵啊。我的乐团就是唱 copy 歌嘛，为着爱生活，是爱去学校啊，去 pub 来在驻唱。啊，以前对你来讲啊，这个西洋的乐团当然是影响你真济。当然，你上届加的这个乐团是多一团，你会记得吗？少年时代，少年时代，我咧讲哈，我讲大家拢即卖囡仔拢不一定听过哦。Pink Floyd 哦，平克·弗洛伊德，哎，平克·弗洛伊德，对我来讲，那个是艺术摇滚。对对对，我的年轻的时候，我一直在想这个乐团怎么那么厉害。虽然我家己算的是重金属、黑metal的物件，但是我对因的物件感觉哇，太厉害了。像我听他那一张叫做《The War》，The War，我有看过他们那个。MV 就是那个整，应该是讲音乐电影，我觉得那个起鸡皮疙瘩，觉得这个乐团太厉害。因为这一团哦，可能咱听众朋友拢是咧听这个传统台语歌吼，这个阿公阿妈较唔知啦，一下大哥大姐吼，平克·弗洛伊德这一团厉害的所在点到位。伫咧啊，差不多四十年前啊，因为专辑当中有一首歌吼，叫做《Money》。钱哦，头前就开始有迄个锵锵锵的迄个叫做收音机的声音哦，它是一个很概念的专辑。对，他们出的专辑都是概念的专辑。所以因的这个歌，不是讲只有你听很唱歌，包括连中央迄个连接有无，弄做一挂那个氛围的那种。敢那好哩，气氛敢那袂衰，你看几啊个无？所以我今麦我讲啊，时间已经过四五十冬嘛，是啊，过去听因的物件，你袂感觉因当阵做迄个音乐是老的，甚至是今麦囡仔嘛做袂出这么新的物件。对，我其实有一直想要去做。我小时候年轻的时阵，我嘛讲我总有一天哈，啊，你为日本人强，伊嘛是安尼想，是，我常常想讲你啊。对，啊，不要，其实吼，伫你婚礼那边嘛，我觉得哎，你啊，陈磊。还有啊，陈随意啊，单随意啊，因为讲话就是哎呀，大人的路啊，人心得得，对，得得的亲像要佚佗。你讲得得嘛，得得啦哈。我感觉这是就趣味的，所以甚至讲德哥你的未来，你能讲平复一点，讲阿弟要单随意啊，单随意。哦，我是觉得啦，其实这不管如何，但这一张专辑就已经很有这种概念的意识。为什么呢？你听啊，这对上新的专辑哈，叫做《温一个青春下酒》哈、哦。这当中对头一首歌，一直到后来每一首歌去，拢就有画面呢。我觉得好像就有您刚才讲的这个音乐电影的感觉。这一张其实我没有刻意哈去。就是说啊，比如讲啊，这电话被做啥回？但是我咧写咧写咧收歌，这中间，后来十条歌啦，其实本来是十条，一条给我 fire 掉，隐藏版，隐藏版，以后会发，以后会上市。然后我们公司就发现说，哎，加挂 QQ 修修的医药，它就呈现一个概念，青春。青春。所以你要看一些包装，它是一个很有概念性的包装嘛，这包装。很漂亮嘞、欸，包括里面的这个插图啊，哎，大家都很当看麦吼，吼、哦，为了哇碎啊，你知道？啊，你也看迄少哩，你知道什么意思？你也唔知道对不？你讲这个吗？哎、欸，不，这个，啊，这个八第八首吗？唔、是，八位。
哦，八月，你来看为什么？你来看哈、哦，来来，我提了，嗯，这条起来，你不说这条是线头嘛？它是月历的概念，它是可以吊起来，但是哦，哎、欸，真的很特别呢。然后每一页它代表每一首歌，它代表一个月份嘛，是是是，第为一月开始，嘿，第一条歌。哇，为什么十二月加是工作人员名单？它就是整个是一个青春的概念，青春在消逝嘛。嗯，有那挂里标定的迄款，嗯嗯，拉弯弓拉力啦。嘿，哎、嗯，真、好呢，这个概念，所以这就是吼、哦，数位音乐没有办法去取代的。对，所以我常常也是讲，你刚才讲数位音乐，我就会觉得说很可惜啦。嗯，比如讲，那你看，那你听唱片的时候，那我看来对工作人员，对。啊，比如讲这张专辑的文案我改写、嗯，我为什么变成写？因为我要写故事嘛，每一条歌有一定有故事。对，我要解释也好，大家听为什么我变成写，为什么我变成写？但是如果你是下载 MP3， 你都看不这物件。对，所以让、当我们很用心在做一张概念专辑、包含那个概念，包含是包装都是在里面的，它绝对不只是一首歌或者是一张专辑这么简单、所以我感觉可惜了。这次呢、我感觉讲，无论讲在咧包装，或者讲内面的这个词甲曲，拢是非常的用心，甚至讲，我觉得它是很艺术品的一张专辑。啊，想给说都无人要听啊，但是买。因为什么呢？因为这内面吼文学性是非常之高，内面有一首歌足佳的，因为我即马。两个囝嘛，一个后生一个查某囝，阮查某囝才五个月。我知你讲得着，嘿啊，回配吼、这首歌哪听着干嘛哦？哇，这是一个你就阿未做爸爸的人，你有哪有法度这么大的一个父爱去写出这一首歌？我不是父爱啊，我是在写我妈妈呢。你是在写妈妈对你的爱？对对对，所以其实都一样，就是说，嗯，我在写那台湾公司咪会。那个背带那个排大，嘿嘿，排筋啊，排筋啊，就是背小孩的嘛。那金门那个花配，它是其实像你有看到这个图、啊，对，它是黑白花格子，来对，面顶绣一个万字，万字的用意，伊就是你辟邪嘛，对，所以我来刮出来对下讲啊，保护你，麦克尔那个妖魔鬼怪，你要远离那些。妖魔鬼怪，对，那这个代表，其实我当初你写这条歌的时阵，我的意思就是讲，你看起来跟他一条较简单的、较普遍的迄个花皮、但是伊代表的是咱爸爸妈妈，尤其是妈妈对咱家里的爱。对，这里面的歌词嘛写得真水，真正真水哈。这里有过初一十五，有过一轮，过一轮轮哈。立春当嘴，恁讲当嘴，哎，当嘴，对不哈？啊，你不恁讲啥？当嘴，当嘴，拢有人讲啦，其实拢有人讲啊。所以这里面啊，个有些坑点啊，坑点伫咧桌顶去大哥，高楼的电，高楼的电唱机哈，我唱到一遍又过一遍的歌词，刷刷的歌词。为什么讲刷刷？因为后边刷刷，你咧转的时阵是不是拢刷刷？对，啊，唱将沿着你面容的撩文呐、吼，登、出了一首青春。我感觉这真撩文呐、我拢撩魂呐、撩魂，哇，真正真水。这个鬼画面就是好像像他都你讲的平克佛洛伊德哇，就很有画面啊，让人家觉得有在看电影的感觉，身临其中。其实我很多人问我怎么写歌、比一个人写歌的歌词，尤其是歌词的方式无同。对，但是对我来讲，写歌词有一关，一个，不要那个，就是我心底一直就是会自然反应的。比如讲，我是看画面，比如讲，我会写几条歌，我脑海中会有一些画面出来，所以我下笔的时候，我只是去把我脑海中来的那个画面，写出来。这一次其实这一首回馈，我是过程是。非常喜欢，尤其成为一个爸爸，我听这首歌就有一种眼泪在那里，想要沉下来的感觉。你是后悔做爸爸是不是、不是，我是觉得这种一针见血啦、你直接就把那个父母的心声给写出来，所以不一定说要自己，这里就是一个创作者的感受力。对对对，但是我其实是比较没有在站在一个小孩子的角度，对，就是跟他的角度去讲啊，我老母的辛苦的所在。对对，所以这首让很多人都可以马上进入的世界。哦，已经让我这个心肝宝贝。对的，我访问到不是我被访问到很多那种当爸爸妈妈的主持人，嗯，他们就盖一条，是啊，然后。
一边放就一边哭了。你还是男生还好啦，你无哭。但我无哭，但是我心肝就已经有咧流目屎，所以这首歌我觉得本来这个当然我们有另外安排的歌曲，但我就特别想放这首歌，所以咱今嘛先来听这首歌，好，放上好男生听众朋友，这样温柔的好歌叫做《回陪》。回陪。1987年的冬天，台湾本岛拄拄啊改元，金门因为是战地的关系，需要保护本岛的安全，一直到1992年才改元。阿迪的母亲也是安尼来保护阿迪。地瓜吗？是啊，啊，这样呢，一斤偌济哈？一斤五十。五十吼。哦好，多一斤。多一斤哦。哎，五十。安尼啊，五十。啊，你啊，若无给送去这地好了，哦。多谢多谢哦。谢谢你哦，谢谢。哎，给他的，给他自己吧。
游啊游，游啊游，游啊游，游过加载加剃头，游过修暖加倒坐，游啊游，游啊游，游啊游，游过吹一十五，游过立春冬至，光点伫桌顶期待古老的电唱机，播唱着一遍又一遍刷刷的歌词，像沾染着你面容的撩魂，传出了一首青春。光点伫箱底，一条背鸡老花皮，交错着一家又一家分明的乌白，囡仔输着你心头的温度，输出了一段路途。无爱编织的天路地梦，牵着你身躯，保护你远离世间的妖魔鬼怪，平安健康，勇敢坚强，电视告白你的未来。游啊游，游啊游，游啊游，游过加载加剃头。游啊游，游啊游，游啊游，游过修暖加倒坐。游啊游，游啊游，游啊游，游过初一十五。游过一轮又一轮，立春。当最
字典啊。我阿弟啊。阿弟啊。阿弟啊。嗯，哎呀，我跟你讲吼，我即摆是歌星，你知影？歌星你知？你电视有无看到迄个哩？伊遐咧唱歌，那少的唱歌，迄款的歌星，人家即阵是台湾最有名、最有名的歌星，你知？阿娘，你来吃饭无？好不？来，来，拿去吹啊！妈，放假了。来，来啦！不叫事，来。平安健康，勇敢坚强，但只个。今日在咱这部咧非常欢喜的，当邀请到，这是大练在咧学生时代的时阵非常欣赏的歌手。迄当阵呢，我有参加过很多的野台开唱也好，还有音乐季啦等等哈。其实他都会出现在舞台上，而且呢，音乐啊拢是唱到迄间的压轴啊，大家拢哇，参加讲伊要上台了，就是足嗨的哈。啊，当然啦，经过这么侪当的时间，这里、伊突然消息不见，后来参加讲伊登去金门照顾伊的妈妈。这苏人我刚刚讲伊。过书假团体，让我们欢迎流氓阿德。德哥你好，谢谢。你的个性，你是我看到你个人，当然我现在认识你，我觉得、一方面是觉得说相见恨晚、哦、第二点是觉得也还蛮庆幸、因为或许我十年前或者是二十年前如果是主持人访问到你，我会怕、哦、我会怕。我有一次去上电视，小猪罗志祥，罗志祥我去上他的节目，对对，在电视了，啊！你后台时，伊拄啊哩会化妆，我行入去坐伫遐，一条化妆化了，看外头看咧，我差一点。哦哦哦！他们电视台会先打电话来问一下，哎、欸，恁阿弟个感觉就是老模，误会一场，误会對對對。其实哦，其实因为经过了这么多年，你也回到金门，而且回到金门那个算是哈、整个生活作息啊。那是已经是我打回去原形，好像是回去你小孩那个时候很正常的一个生活，对吗？应该是说正常到过头了，正常到早上四点半的起床，差不多六点嘛六点嘛，真早的，但是我因为我两点钟要起来一次、跟我老母拍背吸痰喂食，所以说他是戏不好吗？没，因为 他中风嘛，到老后已经卧床、卧床卧很久，那其实你拢困的时间真系无。你登去金门迄几年，你几岁？35左右。迄是拄啊好登咧要发展事业的，所以我刚开始回去，其实我是有一些愤愤不平，觉得又不得不放弃，对对不 对？但是很压抑，然后很矛盾，对不对？那个时候回去，妈妈几岁？
妈妈大概七十几了，哦，已经七十几了，七十五左右，哦，七十五。是你三十五岁时阵登去金门，但是伫咧三十五岁进前，你已经伫咧台北有家己的事业。嗯，哪讲有流氓啊？对，我说真的，能够让大家去记到这四个字。然后不管是有没有在听音乐的人，我在跟人家聊天，大家都说，啊，流氓啊，对，我知道，啊，有听过。那是已经是代表说事业已经有发展到一个很好的坎站，你必须要去放弃。所以当初呢，就是真的心里其实是很不好。有没有很多人跟你讲说，你的朋友说不要啊，你们在想办法啊什么的啊，没有没有，我那个时候没有给太多朋友知道，就是 我那时候还开演唱会啊，开告别演唱会。为了刮粉丝啊、嗯，你那一场在哪里？你会记得吗？那当时最大的地方是乐沃，乐沃也没有 Legacy， 我真的开在乐沃，乐沃，嗯，在那个公馆。对对对对，那时候乐沃刚开始没多久，是一个新场地。对，但是就是一个台北市最大的场地，就2000年初期的时候，所以我在那开告别演唱会，开完以后我就带去我老母回金门了。其实三十几岁正值壮年呐，啊，你跟你这阵差不多嘛。我今嘛三十八。哦，对啊，比你真那个小嘞。你当初那就是机会来啊，足侪机会，但是真可惜，我无法度去抓了遐机会，我一定爱放弃登去。但是你经过这八冬的时间，照顾妈妈，到落尾真圆满，伊登去啊，啊，你嘛登来啊，你对这件代志，你重新的回顾。我回顾的时候，你有后悔？没有没有没有，我后来是觉得说，是值得的。好嘞，嘎仔，我有回去。然后，那当时呢，因为我从小，我十五岁就离开我的故乡，十五岁，那当时呢，跟我老母其实相处时间没说太长啊。嗯。啊，来到台湾以后，我也没说常常回去，因为。那当初金门无飞林机，有飞林机，但是是军机啊。哦，西澳山洞。一般的老百姓是无法度去，嗯。我做过，因为我以前义工队，我拢去晴天厅表演。对，所以我要回去，足困难的。对。后来我感觉哈，我拄啊开始迄一年是心情足歹，就感觉愤愤不平，但是刷落来开始感觉啊，哦，我足幸福的。我离阮老母最后的迄段时间，阿哥发达该开讲讲话，每一日24小时拢伫边啊嘛。嗯，我感觉我把童年年少时期的一段空白补齐了。哎，啊，全世界上辛苦的囡仔就是我，虽然足辛苦，因为你只个别人足艰苦，足辛苦，足辛苦的。嗯，然后阮老母过身以后，阮哥哥姐姐因弟为对台湾都啊，我嗯嗯。我也讲很多金门腔，因为我一直希望避免我们这边，我们这边吼，波多林波王只有一个足大、足好的所在，就是咱希望全部吼每一个这个你都为南腔北调，都用你原来的口音。安尼讲好，安尼讲。台北腔的台北腔，云林腔的云林腔，金门腔也这样哈。因为我怕你听不懂，所以我一直要把金门腔翻成台。我们再奇怪的腔调都听过啊？真的吗？什么？马祖的都听过。啊，哦，那我就放心，没关系，你放心。节目都快结束，我才放心。然后都可以啊，哈，我就感觉去八年的时间对我来讲，是可能我一生当中上幸福的一段时间。嗯嗯嗯，我跟我老母，我到24小时，即八当来24小时来，一直在你边啊，照顾伊。包含个一些辛苦，把屎把尿了，那最亲密的一个接触就在那段时间，对对对，就像是妈妈在当初在照顾我的时候，的那个样子，去照顾我老母，所以我老母过身了哈，我哥哥姐姐因回来啊，上总上料啊哈，啊，伊要等伊，伊要到台湾，我塞车上一个上因去机场啊哈，我拢跟黑豆虾。啊，谢谢哥哥姐姐，你们给我有这个机会可以照顾妈妈。对对，大概就是这样。对啊，其实我觉得我干妈公哦，这个反哺这两个字，从你邓杰这不会当非常彻底的去实行这件事情，因为马虎兄也不简单。这马西哦，我觉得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去做到行孝这件事情。那听的公友好孝顺哈。你要怎么顺？你那是当初你没回去，他就不是一个顺，那怎么谈得上行孝？
对嘞，所以我感觉讲，这是我对德哥一个印象一个大翻转。你可能会觉得他是一个对于社会的很多愤愤不公，他会有一个极度彻底的一个呐喊。嗯、但其实这上呢，你原来这就是你的个性，这个就是一个最真性情的一个展现，包括对处理的人，有真的有需要的时候，你当放下这一切。这真的很不简单，当然经过这八年的时间、重新的在酝酿之后呢、的这张专辑我真的觉得是我听过德哥的专辑里面我最好听的，我是最喜欢的、我最喜欢的，里面充满一个老人的呐喊。应该是说你把你以前都很习惯的去把你的那个很温柔很有爱的那个很强大的爱的那一面隐藏起来、你反而是转化成愤怒的东西，或者是比较 我觉得比较像是在用用那个样子来保护自己。嗯，对，但是不被伤害，但是在可能因为你可能在练泥莲的关系、你现在也已经跟我说这个会我就已经接受，我也是一个慈眉善目的长者我就归去跟我原本应该要有的这个个性啊，跟你完全贴贴我都跟朋友说我为一个以前然后金刚罗汉的一个变成是那个慈眉善目的菩萨、那个大肚子那个什么弥勒佛弥勒佛笑弥勒真好。那其实反而听到这一张之后呢，已经是完全的把你这个人的个性最真实的展现出来，就是在这张专辑里面。我觉得在这张专辑我要呈现一个就是不要怕脆弱被人家看见，人就是那个样。比如说我自己给50岁自己的备忘录来对这条歌来对、我才会那样子写说啊，你想哭就哭吧，管他别人怎么想，对不对？想废就废吧。对 对, 对, 对，这里面的歌词，我觉得都有一种在看那个村上春树的感觉。啊，真的吗？因为你写书真的太厉害，这个专辑我感觉说你甚至也当可以出散文集，有一种有一种打算呢。对呀、因为写的很好，来宾够几首歌，生而为人，我很抱 歉，对不对？心里为人，我就不欠哈，我就不欠哈。然后呢，还有我们刚才讲是50岁的这个备忘录，在那边其实有很多这个文学的这个意涵，马加这个很多这个有一种日本精神在里面。常常日本人他们在勉励自己的一些话有没有？对，或是他们很正面的这些话，都有异曲相同之妙。但是你是用金门腔的这个咱的闽南语给唱出来，非常非常的好听啊！来宾吼，这个歌曲我觉得有每一首歌我们都应该是很值得放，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是要很精简的。德哥，你自己如果在这张专辑里面，你自己最喜欢的哪一首啊？你这样问我太困难了，每一首都喜欢，每一首都喜欢，拢家己的囝啦。对，但是其实温柔的暴动是我里面最特别喜欢的一首歌。对，这首歌里面歌写到足济咱这个声音乐，所敬仰的偶像前辈，而且里面我的心情其实比较全面。比如讲，我从一开始的切格瓦拉的心情，我有先写切格瓦拉，因为他是革命家嘛。对。咱头先讲的约翰南农，约翰南农，讲了讲Bob Dylan，Bob Dylan， 对对，他们都是革命家，对，只是革命的方式不一样。那为什么会去讲？就是我小时候的心情，都是安尼。我想用摇滚乐去改变这个世界，所以咱家我家夸夸这个世界，就是那种不公不义。但是我后来，比如讲写到后边，我也去写到讲半死的两包，对吧？啊，环顾，环顾的那款情况，那种已经心境就不一样了。对对，所以这条歌其实对我来讲最重要的，就是伊把我一个少年的心情讲啊到中年啊，别讲老了，大叔的心情都描写的比较透彻。我们来听这一首歌曲好不好？这一首歌叫做《温柔的暴动》，温柔的暴动。好，来听歌。
等待天光。天光的时阵，我要骑着我的脚踏车，赶伫邮局开门的第一时间，寄一张挂号批给你。我要将乌鸦一嘴吞落，将目屎化成泉州，将爱种出一蕊白色的小花，将你变成一只圆淋淋的花鸟。什么拢无重要啊，只要我会当牵着你的手行。我要带你来看一个所在，一个美丽的所在，因叫遐是天堂，遐无帝国大厦，也无巴黎公社。爱是彩虹色的，婚不存在。唯一的信仰就是家己的心，什么拢无重要，只要我会当牵着你的手行。爱啊，是温柔的波动，是忏悔的曲调，是铁枝糖关袂掉的春风。雪吧，你为我买了一件新衫，抬了约翰兰侬，抬了巴布迪人，封闭一条对准答案的路，反正答案永远飘在风中，什么拢无重要，只要你会当牵着我的手。咱搭乘往南方的火车，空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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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驶往无乌白边界的天涯。记忆遐一直挂在心上的，拢藏落来吧。至少也有我，什么拢无重要，只要你会当牵着我的手。是温柔的风动，是残酷的倔强，是天堂青春挽回不掉的春风。春风啊，几条眼底是拍灯吧，你说光已经暗淡，这样也好，咱总算可以平静倒在厝顶，仰望环顾的那片星空。睡吧，加着那床日头晒得香香的棉被，为我念一集动画故事，在我睡去之前。明仔透早，会记得煎一个半熟的蛋包，给我炸便当。我要来去麦园，甲乌鸦斗阵跳舞，什么拢无重要，只要我会当牵着你的手，行。有你的所在，都是天堂。爱啊，是温柔的波动。
温一个青春哈，就这个专辑来自流氓阿德。今天德哥呢帮我们介绍了很多首在这张专辑里面好听的歌曲，也跟我们分享了呢他一路以来做音乐的这个心路历程、嗯、对你来说像所谓的这个好多的歌哦，台语歌，是较早就开始啊，你少年的时阵就开始咧唱啊。无哦，一开始是华语，一开始是北京的北京话，北京话、嗯。但是到后来，差不多两千年初期的时阵，我会记得讲1999，差不多1994、1995迄当阵，我咧水，我咧去水晶唱片内底，就开始唱。因为水晶唱片内底有一个足奇怪的氛围，就是大家拢写台语的。猪、哦、头皮狗巴啦，陈明章啦，黑名单工作室，叶淑英，潘丽丽。哦，哎、欸，恁迄个时阵全部拢水晶的呢、啊？对啊，对啊，啊，伊当阵啊，就是你无感觉足奇怪，只人拢写台语的。伊当阵啊，为啥？因为伊当阵啊，拄啊解严，嗯，一挂本土意识开始抬头，对，所以大家要开始写咱家己用母语。创作了、嗯，结果就奇怪哈、哦，我爸一开始爱上别人是快乐的事，对不？那个时阵一定都是唱北京话，哎，你那个时阵就开始在写台。不，我第一张嘛是唱，第一张嘛是华语，嘛是华语的。所以当阵拢是因为要用华语比较容易，这个市场接受度会很快。那个最近以后开始创作的就是咱好多话，对。然后我发现一款。一件事情，就是我唱闽南语的开口，比唱国语比较好太多。这样呢？而且我台湾国语啊，讲国语讲话标准好，用唱干脆买，我唱台语好啊。这确实有影啦，你咧唱这个尤其吼，大家对你的这个歌曲当中有几首歌，因为连续剧的关系，罗马教授会当中，查甫人的目屎，查甫人的目屎啊，吼。啊，这个看看这个世界是插曲，对啊，全世界拢在落好，嘿，全世界拢落好。因为时阵搭配着这个连续剧哈，尤其那个时候《流氓教授》的收视率是非常好，我嘛有在看，我从第一集盯到最后一集。他打败那个什么《飞龙在天》对啊，这个非常厉害，而且还是很精致的一套戏剧。但是我要 complain 者，大家拢破嘴是王世贤唱的。王世贤就有唱迄个《爱到无名》，唔知惊啦。啊，卡达车是迄吴家祥、杨宗宪呐。哦，是杨宗宪。嘿，卡达车。哦，没有啦，杨宗宪是这个王世贤是唱迄个卡达车，无唔对。但是迄首歌是吴家祥老师写。哦，我是用唱嘛，唱。唱嘛是王世贤，嘛是王世贤。是啊。嘿，他自己男主角啊。对啊。嘿，他对的。其实当初，其实你去演搞不好也很合适啦。就是我根本都唔免演，我现在讲话就是啊。但是命运就是安尼啦吼，就每一个人就一个亏掉，已经跟他住好好啦吼。包括讲咧，这个你的命运嘛一路带你都登去金门吼，啊都登去金门了咧，你的生活你有讲变做是十分的正常。但是我有一点吼嘛，真侪人就好奇，你登去金门迄八冬啊，你是要安怎过生活？哦。这就是阮老母，我有九个兄弟姊妹啊，对，我是老幺啊，你是，所以我回去以后一寡生活费，爱阮兄弟姊妹共同分担啊，哦啊，但是其实因为你也不是那个很需要什么花费，所以都还很简单。在那个时候，就是以前那个连续剧讲多一双筷子一个碗，不，我当时开箱最喜欢啥？开箱牙器，不是医疗器材。哦，我妈妈因为我们家给她，因为金门是一个医疗非常匮乏的地方，对对对，我去过。其实你上个北医哈，不如跟起的一出，可以把大部分的医疗器材，不挖到甲医院同款，比如讲电动床啊，用抽痰机啊，制氧机，你们家都有？我们家都有，我小到连最小的听诊器我都有啊，真的哦。因为我每次送到医院，那个医生都说。啊，其实我们人做了，你哋厝拢做了，但是我上个家是较安心，嗯，是吧？对不？这就要个政府，咱就宣导一下了嘛。不，拜托，这个医生就拔干净。没有，金门县政府其实他很努力，但是我觉得人是一个问题，就是人才。哎、欸，我问你啊，你卖讲金门，你讲台东，
医疗就是匮乏，已经一个这么进步，就是他在台湾本岛，可是他还是很多医生不愿意去嘛。那你不能怪这些。今天这边华人嘛，听来对。对啊，不能怪这些医生嘛，因为他们有他们自己的生活压力、家庭压力。那你到金门也是，因为很多医生，其实我们比如讲金门管政府有加金门高中，对，有签一挂有的讲，你叫金门籍的学生到台湾来挂保上你，我给你就是。生活费，你去读那个台北的医学院嘛，啊，你的生活费、你的学费，我拢给你付清、但是你爱回来，你毕业以后回来金门服务，但是足侪囡仔回去到金门以后，无一两当伊就感觉伊无法度，他生活太无聊诶。哦，对啊，对啊，你嘛已经看看这个世界，已经看过这个花世界，啊，结果咧，你就回来金门哦。假不了吧？哦，非常落差有没有？然后啊，好山好水好无聊，真的在讲金门啊。但晚上都不收在当 key。那你那个时候要照顾妈妈八年，然后呢，你的生活又如此的单调，那对你来讲，你是要安怎去消磨你多余的这些创作的能量？我没有了。其实我那个时候，我觉得对我来讲，它有转换一个好处的，就是我甲写歌，我去当中都不开始无写歌，我拢写文字哦，写文字写册，因为歌你爱足精简，才有法度去反映你的心情嘛。但你写册时阵写散文啊，写短篇小说，它可以。描述很多文字在里面，很多小细节你拢有法度甲写出来，所以我当初写差不多20-30篇的散文，对，还有几篇的长篇这样子，我就是在找到一个出口。对，当然啦，这个德哥的用心之处啊，在于说，伊那真正要做好一件代志吼，伊是真正甲动作是在做研究，为什么呢？要写。这个歌词吼，温一个青春下酒，大家想讲这三冬的时间，伊到底在做啥？他在翻台语词典，台语字典，每一个字、每一个散文、每一个诗、每一个那个专有名词，哦，你拢去甲去做特地的做研究。我有去研究，因为我足惊，比如讲咱头先讲的一挂老师啦，一挂迄落较有哪些台语的。我教人好像教啊，但是无啦，你要去写，你一定要。写对，魔力的变成是一个错误示范。嗯，但是啊，我那时候有写一句叫做我在亏欠里面有下几句叫做亏欠，坎坎坷坷啦。但是我写磕磕坎坎啦。磕磕坎坎，本来是坎坎坎坎坷坷。但是我为什么要那样写？坎坎，为什么？你知道，第一个是我为了要押韵。第二个是。为什么华语可以有倒装句，但台语不能有倒装句？这有影。我问你一个问题，台语是早扎吉的人发明的嘛？那台语，那我们后面的人不能再让他语言本来就是会创新，它就是随着时代，就与时俱进，对不？哈，那这年代讲到什么年代？那为着需要的问题，那你再各位可以变那个。当然，厂工起码够有这个雄心呢，有无？一个相片啊，是瓦斯炉，啊，火倒起来，然后就。回答你这一张图片什么意思？火出现了有没有？很会，啊，这是很冷呢。但是这个是乡民真的就拿这张图啊，真的，你讲很会哦啊，所以这就是讲哎，这语言嘛起码拢在进步。所以我觉得还是这样了，就是比如讲台语，咱大家拢讲伊嫌伊上 local， 但是我做这张，我为着要甲大家证明台语，它是第一个。就时尚，它也可以很文学写性，对，没错，既文学又大众，对对对。我是希望我的创作了哈，可以跳脱台语的巢臼，可以让大家看到台语的另外一面了。没有错。其实我觉得这张专辑应该是它的完整度之高，而且呢，里面的意境是。可以非常的清楚的去听出来说，这个是德哥你从你的生命的历练啊，在各方面的磨难之中，去把它生出来的一朵花朵。当然，这句话讲得好，在50岁之后，你起码已经50吧？对咧，较早我咧听你唱歌是什么20几岁、30几岁，那时候我们小朋友啊，伫咧台下各中心、各中心，哇，以后要跟德哥一样啊咧哦。当然啦。要站上那个舞台，要唱摇滚。后来我们才知道，不是每个人都站得上去的。对了，但是现在呢，你要进入到的这一个另外一场的阶段了哈。
你所来计划，你想要做啥物？我所来计划就是，即马重出江湖啊，对不？我就是跟袁小迪相关。应该叫啥？随遇而安嘛，不是随遇，那是就是我坦白跟你讲、我活到五十岁，最大的一个体悟就是我没办法控制明天会怎么样。真的、啊，你看我走到这个，走到现在，跟我回到台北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根本没有想到有一天，我刚话各位发刀当灯来牵挂，啊，各位唱咪讲是咪爱我，各位粉丝啊，各位支持，我没有想到有这一天。你知道，这就是哦，那访问的来宾当中，那是二十几岁哈、哦，他就说我接下来的计划，我说来计划了，那是你真正去访问到已经开始误会，就开始讲。三年以来的事情都不用去计划，对，但是我还是会心里想要怎么样，对对对，但是我自己说，你就想，然后去做，至于会不会成功，会变成什么样，真的那个不是我，不是你自己能够掌握的，我没办法控制，对，这五年啊，这好实际哦，啊，真的，这果然就是五十岁以后的人会讲的话，其实你看，过四十岁就会了，温丽湖青春下酒来，对我有下冷的就是，人生苦短，世事无常。对对。较早我少年的时候，人人光光这种古话，我会变音。你不是在讲干话、啊？可是现在人家跟我讲的，是我换成我跟人家讲，无常。真的，真的，真的是很无常啦。但是我觉得，其实德哥你起码嘛，对不？你这个作品这样你要成熟啊，你起码等下代办哦。你其实这三年。你回来三年了吗？回来五年了。回来五年了、哦这五年的时间，你都还一直在适应台北的步调吗？五年没那么快完全适应。我觉得应该是你以前也是待蛮久的。对，我觉得是台北在适应我了。没了，就是我很少出门，就是个大宅男。对对对。啊，你现在几个人住？没，我跟两家猫。原来嘛是猫奴哈，对，就是属于抱猫不会抱错边的那种。啊、哦，不会不会，你放心你放心，我不是那种好、然后你现在跟着两只猫来，你一个人住，然后那你现在平常除了这个创作以外呢，你有没有一些，譬如说现在也是开始有商演的活动了？哦，会有多多少少。然后你的这个阿德乐队，流氓阿德乐队重组吗？没有没有，我刚开始回来就是因为。遇到最大的困难就是我没有办法重组，因为我那当中跟我到底生的那些人都会都嘛，死的死、哎啊、真的真的有就很多同伴有一些已经先离开了，真的、啊、对，那有一些好朋友，对啊对啊，像我团长就先走了嘛，对啊对啊，他会逃，不是跟你差不多，跟我差不多，哇，所以我也破病啊、所以我才说人生苦短，世事无常。我遇到很多乐手或者朋友是今天还在跟我说、第二天就走了。对对对，所以我说我为什么在温丽湖青春下酒来，对，它其实不是一首叫快乐的歌，反倒是我会希望我的朋友都、把握当下，把握每一刻我们还能在一起的时候，因为你没有人知道他明天会变成什么样子。对。但是我今天看到您，我是还蛮欣慰，因为你我还活着。第一个没有什么变，因为我很早就老起来这样子。然后看到嘛，播起来袂歹，今仔日咱这个 Linky 二十多，你嘛也看咩？代表公这个商演，请大家多多来找我。我有运动，你不要这样讲，好不好？我看得出来啊，而且真的，我是那种从拄啊开始一公里走未了的，我今麦才走十公里了。哦，就是马拉松有一。没有跑那个马拉松，自己跑啦，我自己跑了，自己跑。所以、代表说，其实这个流氓阿德，加喜公你是在听摇滚乐，这个是一个历史的脉络，你一定对这一团你是非常非常的、有感受啊。当然啦，马希望公呢，大家可以这个找我们的歌啊，来任何商演，好不好？对啊，这一定要的啊，对不？弄一根出来啊，当然啦、现在如果要搭上时代的列车哦。Facebook 粉丝专业嘛，今天啊，假期，我有粉丝叫做粉丝也叫做哪是叫做流氓阿德啊，你要有闲的时阵拜托你去
按一下赞呢，对。我知影讲啊，原来个这么多人在关心我。嗯，对，单跟梁祝的叫做一唱哦，哎，Facebook， 然后请我们所有的朋友来这按个赞，然后说要无论说你想要什么，想要跟这个我们阿德老师来恭维哈、哦嗯，有小编啊，他自己也会看。没有小编啊，我的小编就是我自己。我打招呼这种是不是有小编？我小编啦、啊，长工我拢讲诶。我有时候也是小编、啊，有时候是自己啊。我一直都是自己，你自己都是小编呐、啊嗯。我的小编，所以哦，咱这个上新的专辑叫做《吼闻一个青春下酒》，希望那时候朋友现在各大唱片行都买到，嗯 嗯，对不对？然后呢，他现在有唱片行吗？各大唱片还是有啦，哦，但是我们可以这个。网络也买得到吗？网一定买得到、啊，博客来什么各方面都可以买得到、嗯、而且它是一个非常值得收藏的艺术品。为什么呢？它很像散文，很像这个可以收藏的桌历、嗯、日历、日历、月历，然后里面很像一本可以收藏的插图、嗯、然后呢，里面的歌够好听，所以请咱所有朋友多多支持哦。啊嘛，我嘛干嘛支持张咧？应该嘛是哈，这个奖项的大热门，希望我们这个阿德老师。你讲我压力真大呀、啊！没啦，我也刚讲应该没，我们这个，嘿嘿，感谢感谢。那不会，帮你金主。那不会，我未对啊。这是我也叫好丢啊！对对对，因为我也刚讲应该是不、嗯，因为这真的很好听，听完了会感动，会想流泪，会鼻酸。这种作品起码光讲系列不常见。我觉得音乐的时代好像很多音乐、嗯，但其实又是那么样的匮乏。哦、嗯，我感觉你还是当主持人好了。你要来抢我饭碗，你要当主持人好了。我觉得你很会讲的话，不是这是事实，我只是把内心的声音讲出来。最好的，咱就来听这首歌曲，希望咱所有朋友咧，拢会当珍惜你家己的青春，或者讲你起码咧抓住青春的尾巴，嗯、对不？问一个青春下酒，今天非常谢谢我们，谢谢大伦哥，谢谢，谢谢，谢谢。朋友，人生苦短，世事无常。我甲你有缘相拄，是好定的难得珍贵。今夜阮一个青春阿酒。竟然过去的肉体，甲现在的老火，叹息饮落吧，你随我干杯。竟然未来的一切，一切。
感觉孤单无依，因为咱知无论好地好时，咱的挂念会暗暗相随。就算是我伫海角，你彼天边，也未来感觉孤单无依，因为咱知影，无论好地好时，咱的挂念会暗暗相随。酒竟然永远的情意，不免开嘴的心意。今夜阮一个青春下酒，竟然人生一路顺风。